来，小朋友，什么要求跟我说？看看这里头好坏。这是老早以前的游戏机吧，学习机啊。配上电源主机好的，哎，有反应了，看见没？开始。家里边的卡有没有了？就这一个啊。它主要是这几个时间放的时间长，这个不用收费。没事，给客户看个天龙的 CD 机。做工不错。刚和上次坏的，回味还正常。蝴蝶。这个挺好。驱动角对离比较电源的，把它改一下电流。不能把它拆下来。下辈子我见过个不会长大的孩子，有人气囊，有人低高，不会有太多心事，用最简单的相机就能打击生活的真实。人啊，不能放过这一次，有时候命运很累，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。看过的心事，在体现内心坚强的城市，他当眼泪给着机灵更碎的日子，一了了之。看看司机，秒读 CD 17首播放，非常的流畅，完美效果。完美装机，感觉 CD 出唱播放。好了，天龙 CD 完美修复，低音浑厚，高音清澈，2个小米台灯都不亮。也能听见我是也没能言伤害，在这冰冷无情的地方登上人生啊，不能放过这一次，下辈子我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，有人虽然有人依靠，不会有太多心事，用最简单的相机就能打击生活的真实。人生啊，不能放过这一次，有时候命运很难，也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。完美修复，电磁炉主板维修。不能放过这一次，下辈子我想做个不会长大的人。虽然有人依靠，不会有太多心事，用最简单的相机就能打击生活的真实。人生啊，不能放过这一次，有时候命运很冷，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。看透的现实，在击碎内心最强的城市。这3个电源稳了就可以控制。这样的东西有点低，看多少瓦？你看放到下边就功率大了。1.9。谢谢。慢点啊。海尔50寸的电视，供电指示灯亮，屏幕闪一下，微屏，拿手电照里边蓝光。升压板，看线路板测灯条，
点灯仪测一下这个灯条电压，12.7、12.6、13.7，四组有一组不正常，换灯条。不能从我这一生，下辈子我可不会长大的孩子。有人喜欢，有人不喜欢，太多心事，用最真诚的伤悲都是他。曝光标放一边。散热板不平整打磨一下。不能从我这一生，下辈子我可不会长大的孩子。有人喜欢，有人知道，不会有太多心事，用最真诚的伤悲后，电力的调到合适的位置。一试什么情况？4级完成。画面蓝的非常均匀，完美修复，画面很流畅。灯条的电流给它调到最大状态下，有效地延长灯条的寿命。这是个充电小风扇是吧？充电头坏掉了。自己能工作，但是你充不进去电路。等3个就可以充电了。轻点插，不要使劲插。哎，好嘞，慢点啊。80后的回忆。收音机可以响，实在不转没反应。谁不是更好的黑暗中，谁是最多的乱？别人一眼过去，你就给人眼相爱，这给人人的阴暗中伤疤。人生啊，不能从我这一生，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。有人虽然有人依靠，不会有太多心事，用最天真的伤悲都能打起生活的真挚。人生啊，不能放过这一生，有时候明明很累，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。残酷的现实在击碎内心坚强的人。好了，又帮大爷省10块。看一个在省城搞家电维修的80后，一天收入多少？洗衣咋了？这儿漏水，主要是漏水了吧？应该是水堵器坏了。茶叶。你这个顶了维修费。我知道，这就是个我也不太会表达，我用人的地方我给你处理。咱们这儿赚钱的生活了，房子水电费了。就是想请你帮个忙。正常咱们这儿做生意也要生活，我老拿这也不合适。电话我给你留下了，以后你有用人的地方，我给你表个忠心。昨天也没给钱，不太好意思再找你，没招了，你没太大的办法。看来这个朋友也不容易，咱们给他上个洗衣就没收费，这个洗衣要给朋友再渡一渡难关，这也不容易。这回了咱帮你渡渡难关，以后有啥需要的电话联系你，行吧？都老化了，这都。好了 ，OK 了，你回去用去了，肯定没事。
东西就不收你的了，但是我以后给你打电话，你得过来给他帮帮忙。谢谢大哥。好嘞，谢谢大哥帮我。没事，你慢点啊。我看你需要啥？这个电池我拿了一节，然后再拿个那个电池的充电器，再拿一个电池的电容。充电盒吧，是吧？再拿一个2个闸。OK， 再找个充电盒。3个25、85总共啊，好，放这儿吧。电源线拿来没？放了好长时间了，你看个程度。现在开不了机，2瓦、3瓦，压缩机不运行。更换了过滤器，重新抽空加火，应该是质量正常。就这1个半，帮着忙着。今天费点劲。拿个新的过滤器更换。它这个北高带还行，可以。小格拉拉里的爆。啊。先抽空。抽空刚才抽好了，这里安就是600的，来给它加的原型号的通电4级加氟，放好。开始制冷了，完美修复。这些电饭煲是吧 ？ACA 的这种品牌不通电是吧？它这个原因就是控制板坏了，整个换个不值得，我们修一修吧。最好得5块。鼓了。不能分我这一次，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。有人体谅，有人依靠，不会有太多心事。用最天真的相比，都能打败更多的东西。人生啊，不能放过这一次。有时候命运很累，却不知道为什么有机会。好了，操作正常。我告诉你是原因坏了啊，这锅底儿，这个刮不干净的话，接触不好，全靠锅降温。高温把中间那个过温保护器烧了，刚才烧的汗的这儿是过温保护器，炉板上一个电容和一个电阻就烧了，保持这个干净它就不容易坏，这锅一般坏不了。好嘞，收工收工。看一个维修界最帅的男人如何搞家电维修。我看一下线。看哪个线呢？这个按到这上面。啊，可以了。打点胶，不让它漏了电啊。好了，可以了，别动它，等它胶干了再往上装。慢点啊，无绳电话没显示。主板芯片坏了，安装一个，清洗一下。上焊台。有电流，看来工作正常，放机试上一下。开机了，装机。完美修复。看个乐视的电视，通电没有任何反应。输入输出都正常，这两个不通，跟着这个烧了，1、2、3，立马就3个配件都找到了。这太迅速了。
烧的很严重，这就是人们常说的天然暖造成的，不烧到好的地步，维修能力稍微有点大。但主播是谁？维修圈最帅的男人，这种小问题当然不在话下。大电路被炸。开关管靠着磁轮电，两个线路电子，两个切线电路，一个耳机管，单元装上有7个，开关芯片没问题。标准 A65不行。这个飞机不用多少钱，我们上不干好。数据不正常，当中的空转司机。开机，这是慢慢来。可以，人类常常到脑的维修必须综合维修，人脑单没管理，用动物进入系设置网络，完美解决，没有装壳。观众老爷们觉得收费多少合理？评论区说出你的答案。好嘞，慢点啊！来看个养生壶，这儿显示也不亮，也不全，也不加热，盖轴已经打开了，电源拔掉，后侧主板带烧黑了，还有个电容鼓了，换上这两个看行不行？79L05，这个3段尾压，但是负稳压的。不能穿过这一次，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。有人吃难，有人依靠，不会有太多心事，用最简单的上帝都能擦起心活的争执。为什么能不能穿过这一次？你是后命运装机试机。什么要坚持？好了，可以开了。好，谢谢。好，慢点啊。来看看魔山的音响，家里人家水泡了，拆开之后充电没有任何反应，边板上这个调节头也水泡了，导致它接触不好，没声音。插这都断了，都需要飞线。不能穿过这一次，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。有人期望，有人依靠，不会有太多心思，用最简单的上帝都能擦去心活的争执。人生啊，不能穿过这一次，不是说命运人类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。看透这现实，在积水内心坚强的城市，他当人类对着疾病走过的日子。飞线了，完成了，清洗干净，打上条，看效果。人生太短，不管自己的世上，可惜两个人中，谁不迷茫？谁不是在崩溃的边缘哭出这死亡？看到用魔法来战胜它，我是最美丽的伤害，完美修复。军照插拔机故障现象，原来是这个小板烧了，但是换了小板之后，这 CPU 输出换掉坏，给它更换破盘。好了，没问题，水也煮开了，上水正常，旋转正常，各方面全好，维修完毕。看个破壁机，屏幕一直闪烁，功能乱跳乱闪。
家里养的有猫呢？有了。是吧？这洗它这个会更加稳定，这儿再给它放个大点绿不这样。非常好。好了。你渴了？哎，好，来看个电磁炉啥毛病？开个转换器。救场过和不救过一样是吧？还一直报警。207，现在不够，绿不亮撤销。4.9，非常标准。开机1900瓦，开到5个电流，没问题了，加热都正常。操作正常不加热。没反应，里边要烧成顺。6个电流1400瓦可以，自动跳了就对了。好，谢谢啊。慢点啊。达文西检测器是越来越先进了的。好了，补好的了。这个耦合器坏了。张师傅，哎，咋了？看看我这水壶，水壶啥毛病？不着了，很不着了。达文西检测器，这是越来越先进了的。看这三指管多复古的，镀金的腿都是。好了，补好的了。这是这个耦合器，有一个点键坏了。灯亮了。好，慢点啊。一点凉也不知了。连电也没有了。确实没反应。竟然高烧了，你知道吧？用炸的，这都是炸的，这应该是12伏电压耐压，但是你插错线的话，200就上来了。芯片反应。换个启动器就好了。15全功率工作。好了，慢点啊。戴森吸尘器更换电池，使用时间寿命过短，占不到1分钟。
拆开的给他测一下电池。这小子学坏了，必须惩罚他一都下。知道你了。测一下电压，电池不行了，电压是有，测一下这个内部。18号，这电池明显老化，整节都不行。测了内部，刚才把内部测完了，它这个一致性非常好。下辈子我只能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，有人气囊，有人依靠，不在我心事，用最简单的想法都能打击生活的本质。有什么能不能反驳这一切？有时候你不知道为什么有。更换电池完毕，看看充电电流，22瓦，满功率充电，继电器更换电池完毕，完美修复。网络机顶盒，该这个配件的，咱们配上一遍。哎，亮了，板子修好了，完美修复。看一个维修圈最帅的男人如何搞家电维修，一通电就朝这个方向转。定时器更换掉。啊，你说，我现在没什么钱了，给你拿了时间。不会，这我钱是挣这个钱，衣服多长时间？3个月没。这个搞不了啊，这个无能为力，这个家里还有盒细盐。行了，加盒细盐，我说你把这个换个新的，这个钱我出。修完洗衣机，客户实在没钱给盒烟，这能够吗？给盒烟。李师傅、岳师傅都是咱们的精英，现在让李师傅把这个活干了，烟都给了咱李师傅了。音乐节拍器维修。就这个小的，那个叫个电压稳定器，还有个叫声音控制器。都坏了。是啊，失效。这个从哪买的？网上买的啊？上的。花多少钱买的？不能反驳这有时候明明人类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。唐朝的天使要击碎内心深藏的城市，他当人类对着麒麟斗日时，一笑了之。谁不迷茫？那小东西浪费时间。好，现在给你装啊！现在就给装洗衣机。好了，这么难的小洗衣机，让咱这个李师傅10分钟之内把搞定了。李师傅的技术果然名不虚传。好了，都弄好了，甩杆这都调试好了。好，完了有啥事再联系我啊。哎，好嘞。客户的遥控器，蓝牙的，这个键亮，这2个键不亮，看看电池有没有电。电池3.18，电池有电，遥控器应该是进过水。这个地方没什么腐蚀。达芬奇显示开关。好的，没有反应。这边到这边的过光电路阻断了，这个跨界不行。上达芬奇检测没有反应。这个线路通的，找个线焊。亮了啊，成功修复。再配个键。现在拿出张老师的百宝箱，前面的配件都是电源电子、电源管理芯片、高压2指板、下面电子，上面这是应有尽有。
不对，完美修复，达文西选修电路板，非常实用的工具。技术不狠，家电不稳，要想电路板修得好，达文西要你命3天。OK， 反正完美修复。这两盏灯也亮了。张老师专修各电路板，这是一块客户拿的冰箱主板，市面上买不到主板型号。点完芯片，2个护感器，包括周边小配件，线流电路不烧了，烧的比较严重。张老师给他分析电路找配件，分析电路基础原理。首先你得知道各个元器件的功能，基础电路知识，元件必须知道。张老师向你推荐一款维修工具助手，就是我们常用的绿色聊天软件，搜索维修助手聚合版，打开这里边有各种电路、各种电器原理资料，打开 PLC 合集2025年新增功能电子元件培训大全，里边有电子元件识别和检测、电阻中识别检测，对于初学者来说非常有重要意义。有电阻、电容、电感、电子元器件培训、电子元器件基础知识讲义、电子元器件极性识别，这里边图文并茂，整流条、2极管的极性，还有各个配层块的支撑电路，对于初学者来说非常实用。电源管理芯片烧图，用芯片的图纸再维修各种小开关电源、支撑块的管角走向，非常实用。导电器维修，这款软件里边电瓶车、空调、热水器、壁挂炉、常用的家电、电视机打开，各种精密的资料、常见故事、速查表。会员中心年会费29.9块，是不是觉得贵了？没事，要是咱们无聊家电的粉丝，在输入口令输入无聊家电，验证年会费秒骗9.9块，这是无聊家电张老师给大家谋的一波福利，在优惠口令输入无聊家电秒骗9.9块，不到提包的宴请，你可以得到1年的维修各种电路的维修内容、各种电视资料、查找的故障代码。